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Kevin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分享的是这个黄豆糙米浆的系列哦。那这次这个系列呢，是属于比较是流质的食物呢，而且我们是设法去提高这个营养的密度。我觉得这一集的内容呢，特别适合就是老人家牙齿不好、不易吞咽，或者是病人食欲不好这类的朋友呢，我相信对你们会非常的实用哦。那当然呢，一般的朋友呢，我相信呢，这个准备起来也是非常营养好吃的一个料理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制作。好，我们开始来准备呢，黄豆跟糙米哦。备料部分呢，首先将生黄豆泡水约六小时哦。我这次呢准备大约两米杯的黄豆量哦，大概是250克左右。浸泡几个小时后的黄豆呢，可以看到明显的膨胀哦。我们呢先把水分呢充分沥干，再来蒸煮黄豆。外锅加入一杯水，放入黄豆后呢，盖锅将黄豆蒸熟哦。电锅跳起之后呢，稍微再焖煮个15分钟，这样呢才可以充分让黄豆熟透。起锅之后呢，稍微放凉了，我们再来分装。我们每包呢抓大约一人份的分量哦，大概是2大汤匙的黄豆就可以。由于呢分装比较多包，而且每包的分量也比较小，我自己觉得用小塑胶袋比较方便。如果呢你觉得使用塑胶袋太浪费，也可以选择其他自己习惯的包装都可以。这次的分量呢，大概是分装成12包左右哦。分装好的黄豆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入冰箱冷冻保存哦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来准备糙米。糙米呢，一样准备2杯米的米量哦。洗干净后沥干，放入电子锅中，加入3杯水。糙米跟水的比例呢，大概是1:1.5，这样口感是比较好的。放入电子锅之后呢，设定糙米行程，把糙米蒸煮熟就可以。起锅后呢，稍微放凉，我们就可以来分装。每一份呢，我自己抓约1/3到半碗饭的分量就可以哦，不需要太多。糙米呢，也这样子多包分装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入冰箱呢，冷冻做保存了。好，这样子呢，黄豆糙米的基本预调理呢就准备完成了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利用这两样冷冻的食材呢，来制作3个营养的黄豆糙米浆。先来个最简单的、黑芝麻坚果豆米浆。将之前冷冻保存的黄豆跟糙米呢，先退冰，准备好现成的熟芝麻以及呢无调味的坚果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制作了。取出调理机，先放入黄豆。再放入糙米，接着呢加入黑芝麻以及坚果，加入热水约 300cc。 好，我们开始搅打哦，一定要充分的搅打均匀哦，这过程呢大概2到3分钟左右哦。充分搅打均匀之后呢，这样就可以享用了，是不是超简单的？好，这个黑芝麻哦，特别的高纤高钙，而且呢，加入坚果也有优质的脂肪哦。那这个组合呢，直接打起来呢，原味就非常香浓好喝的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来做一个菠菜坚果浓汤。将菠菜呢洗干净后，我们切成小段。煮一锅水呢，我们放入菠菜水煮，大约1分钟呢，我们就可以捞起备用了。蔬菜呢不需要烫太久，否则呢营养会流失哦。调理机呢一样加入黄豆以及糙米，再加入坚果以及刚刚煮熟的菠菜，加入水大约 300cc， 这样子呢我们一样搅打大约2到3分钟哦，搅打均匀呢就可以享用了。盛碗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在上面再放一点点哦，颗粒大一点的碎坚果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可以让浓汤呢增加口感，看起来呢也会更加的可口，促进食欲哦。菠菜呢拥有丰富的钙质、铁质以及多种矿物质哦，是很营养的蔬菜。搭配黄豆与糙米哦，只要一碗呢，这样子的营养组合就非常完整了，非常推荐给大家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分享一个南瓜豆米浆哦。生南瓜呢，我们切片备用哦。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切薄一点哦。水煮的时候呢，可以加快速度，比较快熟。我建议呢，可以不用去皮哦，因为呢，我们最后呢打成浆，其实都不会影响口感。南瓜的表皮其实有非常多的植化素营养哦。切2片姜片，姜的味道呢跟南瓜是非常搭的。煮一锅热水，先将南瓜呢下锅煮熟，约2到3分钟呢就可以起锅备用了。
调理机呢，我们加入黄豆、糙米，接着呢加入南瓜以及姜片。最后呢，我自己建议哦，加一点初榨橄榄油，补充优质的油脂哦，口感呢也会更香哦。最后呢，一样加入水，大约300到400 CC。好，我们充分搅打均匀哦。哇，这样子香浓的南瓜豆米浆就完成了。其实呢，南瓜搭配坚果也很好吃，但我觉得呢，这个组合如果使用橄榄油呢来代替作为油脂的营养呢，也是相当不错的。好，这样呢就完成我们的黄豆糙米浆哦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好，这个呢是刚刚做的南瓜口味哦，简单呢试喝一下。这个呢完全就是南瓜自然的香甜哦，非常好喝，很香。那上面呢三个配方算是我自己觉得准备起来很方便，而且都是属于原味哦，就非常好吃的配方。好，那以上三个料理的配方呢，就算是一个抛砖引玉哦，大家呢可以自己再尝试看看哦。这个黄豆糙米的基本组合呢，可以再搭配什么样的蔬菜，也可以做出很好吃的黄豆糙米浆。那如果你有的话呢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讨论。菜单解锁理念呢，就是希望把健康的饮食变得更简单。那我们现在呢正在进行一个很重要的健康饮食计划哦，希望针对癌症的病患以及照顾者呢，提供饮食以及备餐上的建议，希望呢可以帮助这群人减轻压力、节省时间，重点是吃的营养、恢复健康。如果呢你或身边家人有这类的需求，请欢迎先点击资讯栏位下方的连结，免费领取我们的癌症饮食安心手册。希望呢这个免费资讯也可以直接帮助到你哦。我是菜单研究所 Kevin， 我们下次聊见，拜拜。